菲律宾近期先后与美国、澳大利亚在南海进行联合海空巡逻。菲律宾官员更是叫嚣，马尼拉正在计划与更多国家在南海进行类似活动。分析认为，马克思政府已经成为南海的麻烦制造者，充当美国马前卒，加剧地区紧张局势。 据彭博社报道，菲律宾国家安全委员会助理主任马拉亚28号称，许多国家表示有兴趣加入菲律宾在有争议海域的巡逻，但他并未透露更多详情。在前一天，菲律宾武装部队总参谋长布劳纳也在奎松市阿吉纳尔多营举行的一场会议间隙时叫嚣，明年可能联合美国及澳大利亚等盟友在南海进行多边巡逻。布劳纳指出，美国和澳大利亚将可能参与其中，因为菲律宾上周已与这两国开展了类似活动。 而在今年9月，非武装部队曾披露，至少有6个国家愿意安排海军与菲方在南海展开联合巡逻。除了已经在上周与菲律宾分别进行联合巡航的美国、澳大利亚、日本、德国、加拿大和法国也有意加入。菲律宾这样做其实就是扯大旗做虎皮。菲律宾和中国的争端是属于两国之间的问题。 然后菲律宾这样做呢，实际上是试图想要把两国之间的争端问题炒作为一个国际问题。 有分析指出，长期主动介入南海问题的日本，届时加入的可能性非常大。近年来，日本经常派出军舰进入南海，并与美国、菲律宾等国展开联合演习。日本还强化与菲律宾的防务合作，谋求可以将日本自卫队部署在菲律宾。本月初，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在马尼拉与菲律宾总统马克思举行会谈，同意启动日本自卫队与菲律宾武装部队之间的相互准入协议谈判。一旦双方达成协议，意味着可以让对方部队部署在本国领土。 菲律宾将成为继澳大利亚和英国之后第3个与日本签署相互准入协议的国家。此外，日本还将向菲律宾追加提供5艘巡逻船。菲律宾交通部此前宣布，菲律宾海岸警卫队将通过日本提供的资金追加接受5艘全长97米的大型巡逻船。菲律宾交通部指出，加上已交付的12艘船，日本支援菲律宾海岸警卫队的船只总数达到17艘。 本月21号至23号，菲律宾和美国军队在南海启动为期3天的联合海上和空中巡逻。25号至27号，菲律宾又与澳大利亚启动了首次联合海上巡逻。菲律宾不仅在社交平台上造势，还试图将中国拉入镜头，以增加曝光率，在国际舆论上制造话题。据路透社报道，菲律宾方面26号表示，在与澳大利亚军机联合巡逻期间，监测到2架中国战斗机绕飞1架菲律宾军机，但未造成任何意外事件。 美菲联合巡航时，菲律宾也声称，解放军1艘054A 护卫舰和1架运9侦察机在附近跟踪监视。而从社交平台流出的所谓中国战斗机对菲律宾军机实施绕飞的视频来看，双方飞机高度差非常大。有专家就强调，中国军队在自己家门口对菲律宾勾结域外势力、搅局滋事进行跟踪监视是很正常的，符合国际法和国际惯例。而且从菲律宾军方的情况汇报和外军反应来看，中方海空兵力跟踪监视的行动是专业的、安全的、无可挑剔的。对于菲律宾相继与美澳在南海进行联合巡逻，华阳海洋研究中心理事长、中国南海研究学术委员会主席吴世存27号在出席一个研讨会时表示，菲律宾试图利用这些域外国家来壮大自身力量，或者弥补它的海上力量不足。菲律宾走偏了也有点天真。马克思政府已经成为南海的麻烦制造者，并且有可能沿着这一方向与美国一道继续走下去。这种铤而走险的做法，对于解决南海问题是无济于事的，对地区和平稳定也是不利的。吴世存还提到，菲律宾企图要另起炉灶，另行推进南海行为准则的问题，认为这只会造成东盟的分裂。南海行为准则如果没有中国的参与，对维护南海的和平稳定将没有帮助。菲律宾的做法属于乱弹琴，只会对东盟的整体性和团结性造成负面影响。从东盟的角度来看，没有任何一个东盟成员国愿意为菲律宾在南海问题上与中国进行对抗，所以我认为菲律宾的这种企图是无法实现的。日本经济新闻日前援引知情人士的消息报道称，一位菲律宾高级官员表示，美国已开始就菲律宾修复在仁爱礁非法坐滩的军舰提供建议。美菲正在研判马德雷山号在不进行修复的情况下还能维持多久。美国甚至可能在菲律宾修复该舰时提供帮助，例如材料运输和安全保障。华盛顿智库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资深研究员波林分析认为，美国在修复马德雷山号中扮演的角色
色将取决于马尼拉。观察指出，目前中方出于人道考虑，允许菲方将粮食、饮用水等补给送上非法索滩军舰，但绝不会允许菲方把用于加固扩建的建材运上船。一旦菲律宾真的从事修复行动，一意孤行拉拢勾结其他域外国家挑衅滋事，必将引发中国坚决反制。目前来看，菲律宾尽管在南海问题上不断的挑衅中国，但是小马克思政府依然希望能够在中美之间维持一个大国平衡的一个状态。具体来看，那个菲律宾在南海问题上的这个行动，它是有一定的限度的。基本的底线是，菲律宾也不希望与中国爆发战争。澳大利亚方面的接连挑衅也引发中方的强烈不满。除了在南海与菲律宾展开所谓联合巡逻，澳大利亚近段时间还炒作图文8号护卫舰一名潜水员在所谓日本专属经济区海域被中国军舰的声呐所伤事件。中共中央对外联络部部长刘建超28号在悉尼发表讲话时否认有所谓伤人事件。他表示，事件发生在中国与日本存在争议的水域，质疑澳大利亚舰艇为何在那里出现。中方得到的信息是，澳方在那里是为了遏制中国，敦促澳方在有关领域谨慎行事。中澳军队之间的小事如果处理不当，有可能升级并损害两国关系，呼吁双方进行任何形式的预先磋商或通知，以防发生误解。近期岛内热点议题不断，先是蓝白合正式宣告破局，岛内选举呈现三足鼎立的态势。紧接着，中国国民党2024参选人侯友宜公开表示，若胜选将全面重启两岸对话交流。相比之下，民进党赖萧配再次使出选举伎俩，大肆编造各种所谓大陆介入选举的谎言。对此，国台办发言人陈斌华痛批，这对双独组合只会毒害台海和平稳定。本月15号，中美元首在美国旧金山举行会晤，当中有关台湾问题的表态引发岛内舆论高度关注。对此，在11月29号上午举行的国台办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陈斌华回应称，台湾问题始终是中美关系中最重要、最敏感的问题。习近平主席向美方深入阐述了中国政府在台湾问题上的原则立场，强调美方应该将不支持台独的表态体现在具体行动上，停止武装台湾，支持中国和平统一。美国总统拜登重申，中美元首巴厘岛会晤中美方所作承诺，明确表示不支持台独。台独与台海和平水火不容，是亚太地区局势稳定的乱源。想要两岸关系重回和平发展正确轨道，想要台海和平稳定得到切实保障，就必须回到体现一个中国原则的9·2共识上来。不过，美方近期依然操弄对台售武议题。据美媒报道，美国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战略沟通协调员约翰·科比透露，总统拜登表示将继续对台湾输售武器，目的是保障台湾的所谓自卫能力。数据显示，自拜登政府上任以来，已经进行了11轮对台军售。除此之外，据岛内媒体透露，台防务部门正在推进一个堪称离奇的项目，打算当美国的接盘侠，买入6艘已被美军退役封存的滨海战斗舰。对此，陈斌华回应称，美国售台武器违反中美3个联合公报，特别是817公报规定，我们坚决反对，敦促美方恪守一个中国原则，以实际行动兑现不支持台独的严肃政治承诺，不要说一套做一套。无数事实表明，以武谋独，死路一条，挟洋自重，自取灭亡。陈斌华强调，从延长兵役到配合推出所谓配套方案，民进党当局勾连外部势力操弄以武谋独，只会加剧台海形势紧张动荡。距离2024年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投票倒数45天，在今天的国台办记者会上，我注意到岛内选举是绕不开的焦点话题。赖清德宣布萧美琴为其副手，引起了岛内外对两岸关系未来的担忧。面对相关提问，发言人陈斌华引用了网友的评论，将这种组合称为“双毒组合”，强调这个“毒”字不仅代表毒药，也意味着毒害。民进党推出这样一组危险的毒配，只会毒害台湾同胞利益扶持，毒害台海和平稳定，毒害台湾前途命运。就蓝白合破局，陈斌华重申尊重台湾现行社会制度。我们的态度非常的明确，我们尊重台湾地区的社会制度。当前台湾正面临着和平与战争、繁荣与衰退两条道路、两种前景的抉择。我们希望广大台湾同胞认清利害，明辨是非。
日前，中国国民党2024参选人侯友宜公开向台湾工商界表示，只要他当选，立即与大陆全面重启对华交流，开放大陆游客来台观光，欢迎大陆学生就读台湾高校，重建两岸互信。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也有类似表态，认为两岸开放要按部就班。对此，陈斌华予以回应。在坚持9·2共识、反对台独的政治基础上，我们愿意同包括中国国民党在内的台湾有关政党、团体和各界人士一道，巩固增进互信，加强交流合作，共同推动两岸关系重回和平发展正确轨道，维护台海和平稳定，造福两岸同胞。对于侯友宜提出大陆学生可以在台湾就业，民进党2024参选人赖清德方面竟然毫无根据称这是帮大陆解决问题。赖清德竞选总部29号发布新闻稿，发言人陈世凯要求侯友宜说清楚，未来预计开放多少大陆劳工来台，多少台湾青年就业恐将受到影响。外界注意到，每到选举就编造各种抹黑大陆及两岸交流，甚至所谓大陆介入选举的谎言谣言，这已成为民进党当局的惯用伎俩。据悉，高雄检方28号称，高雄市台湾中华泛蓝协会接受大陆方面接待安排，要求团员支持某特定候选人，会对政治立场进行表态，以涉嫌违反所谓反渗透法为由传唤20人，并限制出境出海。对此，陈斌华回应称，民进党当局的说法纯属造谣。相信随着选举投票的临近，民进党当局还会造更多的谣，撒更多的谎。对此，台湾民众早已司空见惯，不会轻易上当受骗。